如果问金箍棒的主人是谁，可能大家100%回答是齐天大圣孙悟空。这个回答是没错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孙悟空并不是金箍棒的唯一主人，他曾经还有2任主人，而且每一个都比孙悟空要厉害。那么到底是什么人，竟然比齐天大圣孙悟空还要厉害？今天我们就来一起说说金箍如意棒与他历代主人那些事。看过《西游记》的小伙伴都知道，孙悟空虽然在花果山称王称霸，但是凭借的却是赤手空拳，当时并没有一个趁手的武器。为了找到一件能与自己猴大王身份相匹配的兵器，孙悟空听了身边老猴的建议，跑去东海龙宫借宝。但与其说孙悟空是去借宝，不如说是去要宝，毕竟有借有还才能称之为借。而孙悟空从东海龙宫拿走金箍棒后，可从来没有归还。而且孙悟空也不是借到的金箍棒，而是在大闹东海之后，逼得东海龙王不得不拿出自己珍藏的武器。要说孙悟空也是眼睛尖，龙王宝库里奇珍异宝愣是没有一个能入他眼的，就看上了人家的定海神针。其实龙王也是小看了孙悟空这只猴子，他原以为孙悟空举不起重达13500多斤定海神针，却万万没想到孙悟空不但轻轻松松就拔起了这重达1000斤的宝物，还毫不客气的直接便小带走了。这可把龙王后悔坏了。但是虽然孙悟空是从东海龙王那带走的金箍棒，不过东海龙王却不是金箍棒的原主人。在孙悟空之前，金箍棒的上一任主人也是一个名人，那就是上古神话中治水有功的大禹。大禹一个凡人，为什么会是金箍棒这件神兵利器的主人呢？这还要从大禹治水开始说起。当时黄河泛滥成灾，很多尧、舜二帝命令鲧率民众一起治水，而鲧就是大禹的父亲。鲧的主要采取的治水方针就是水来土掩，但是这个方法并未奏效，因此鲧又把自己治水的重任交给了自己的儿子大禹。为了治水，大禹可以说的费尽了心思，日日夜夜泡在水里，不仅人瘦了1圈，连脚趾甲都泡掉了。虽然治理取得了一定的成效，但是在当时治水这事不光是你懂得梳理河道就可以的。作为一个凡人，大禹就对水里的妖怪没有办法。既然对付妖怪靠凡胎肉体不行，那么就去求助仙人。于是大禹去求太上老君帮忙，太上老君不忍百姓受苦，又感动于大禹的诚意，于是就把包含金箍棒在内的4根定海神针送给了大禹，助他除妖治水。看到这，有人可能要问了，别说4根定海神针，光金箍棒就重达13500多斤，大禹一个凡人是怎么拿得动的？其实大禹能拿动金箍棒并不难，大家不要忘了，如意金箍棒可是能够变大变小的。其实孙悟空当时之所以能够从东海龙王手中拿走金箍棒，靠的也不是力气大，而也是靠着如意金箍棒的这个功能。虽然说金箍棒之前的主人是大禹，但是作为一个凡人，怎么能说大禹比有着齐天大圣之称的孙悟空更厉害呢？因为对于大禹的出身还有另外一种说法，大禹原来是元始天尊用天地水3结成的圣胎，是3官大帝之一的水官，本来就是尊神。只不过由于凡间水灾泛滥，为了治理水患，水官才下凡化身为大禹。而另外与大禹同为3官大帝的还有天官下凡的尧帝和地官下凡的舜帝。作为水官，大禹本身就具有神性，否则他一个凡夫俗子又怎么能求到太上老君的神兵利器？而大禹之所以能与黄帝、炎帝并称3皇5帝，也因为他们3人本来就是并列为3官大帝的尊神。从这一点上，石猴化身的孙悟空是比不上大禹的。除了大禹之外，金箍棒的第一任主人就是把它赠给大禹治水降妖的太上老君。其实金箍棒的发明者就是太上老君，是他用神铁在炼丹炉中炼就而成的。有人说太上老君就只会炼丹，根本不是孙悟空的对手，要不也不能被孙悟空打翻自己的炼丹炉。但其实按辈分上来说，太上老君要算得上是孙悟空的师伯了。他的能力别说孙悟空，连孙悟空的师傅准提道人也是望尘莫及的。那么太上老君有多强？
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《西游记》中曾有这样2个桥段，一个是孙悟空与金角大王和银角大王斗法失败，一个是孙悟空拿一头青牛怪没招，而这3个怪物却只是太上老君身边的童子和坐骑而已。孙悟空连太上老君身边的小喽啰都没招，又怎么可能是太上老君的对手呢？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太上老君这妖牛，又怎么会是《西游记》里那个被孙悟空耍得团团转的小老头，还被打翻了炼丹炉呢？其实当时孙悟空之所以能大闹天宫，并不是天庭里真的没人能降服他，而这一切不过是天庭早已写好的剧本罢了，就是为了让如来佛祖降服孙悟空，进而好安排后来的西天取经振兴佛门。而太上老君之所以配合这场戏，不过是为了偿还西方佛门的因果而已。而为了演好这场戏，当时在天庭的并不是太上老君的真身，而只是他的一具分身而已。真实的太上老君也不仅仅是一个光会炼丹的小老头，他其实是被誉为3清之首的太清道德天尊，这地位甚至在玉皇大帝之上。虽然金箍棒最后成了孙悟空的兵器，也成为了他的标志，但其实并不是孙悟空成就了金箍棒，而是金箍棒成就了孙悟空。如果没有金箍棒的加持，孙悟空保护唐僧去西天取得真经的路上，可能经历的就不光是998难了。无论是金箍棒的第2任主人大禹，还是金箍棒的缔造者太上老君，其实都要比孙悟空更加厉害。而在孙悟空取经成功，成为斗战胜佛之后，就再也没用过金箍棒。有人说是留在了花果山，也有人说是与孙悟空融为一体。至于真相如何，世人又怎能知晓呢？